小白兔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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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什么我？山上有老虎，山下有野兔，我是一只小小小白兔，地上采蘑菇，跑呀好辛苦，小小白兔睡觉不打呼。我有一个朋友叫小鹿，他最爱去山上看日出，有时出现牛犊不怕虎，我的朋友他就上了路，牵着竹径细数不过只小白兔。